而中央气象局在10月3号发布小犬台风海上陆上的台风警报，为了维护游客安全并进行防台作业，太鲁阁国家公园也陆续封闭多条登山步道，而目前步道封闭管制以及设施防台的作业。太鲁阁国家公园表示，小犬海警发布之后，即依灾害防救法的规定，全面禁止进入园区生态保护区以及其他管制区域。要再进入园区，需要重新申请。第二天，10月3号的早上8点，也成立了紧急应变小组了。那所有的步道都已经封闭了啊。目前园区，登山客原来有122队，大概358人。那目前的话，剩下14队，53人。正在下山中，那有些滞留在山中他们会选择一些山屋或是安全地点来避难，我们会持续关心，持续联系。知道是为什么吗？不知道。台风。对，台风，台风。台风还没有到嘞。对，所以没有下去就很可惜了。可惜了，可惜了。下次会再安排吗？会的，会啊，很方便。目前还有14队53人在就近的山屋避难，太管处会保持联系。警报期间，原已核发的入园许可证废止，待警报解除后，视灾害复原情形后，恢复受理入园活动。记者林杰、秀林香采访报道。